达文西机械手臂手术是目前最先进的医疗微创手术。那么全台医疗院所大约有40多台。那么台东的马偕医院也在27号的上午也引进了台东首部的达文西机械手臂的手术的系统。那么未来也将应用在外科、耳鼻喉科以及泌尿科等科别，由院长王公亮筹组的医疗团队也同步训练到位。那么也将提供台东更完善的医疗设备。马偕医院医疗团队及与会贵宾齐呼口号，释放手中的空飘气球，宣告台东首部达文西机械手臂正式启用。台东医疗将进入 AI 时代。台东医学发展史上面非常重要一个里程碑了哈。医疗科技日新月异，伤口小、恢复期短的微创手术成为主流。搭载精密机器手臂及3D 摄影内视镜的达文西机械手臂手术系统，是目前最先进的医疗微创手术。全球已有4000多台，而在台湾也有40几台。在东马院长王公亮积极争取下，引进造价上亿的第4代达文西机械手臂，提升台东医疗手术品质。马偕第18届的董事会深深觉得，因为这个 AI 人工智慧开始要进入在医疗体系的当中这一次总院还有这个淡水、新竹跟台东。马偕在最近又陆续买进3部最新的这个达文西第4代，期盼就是能够像是铁路上的普悠玛号，能够带给花莲、台东，特别是台东偏乡，我们有一个更好的这个医疗体系。台东马偕医疗团队也因应新设备的导入，陆续受派国外进行训练，目前人员皆到位，未来将应用于外科、妇产科、泌尿科等科别手术。现在目前已经可以实施的是，我现在开的是我们妇产科的手术。那其他科的手术，他们因为以前我们很多医生其实都在台北过来的，那时候是第3代，所以他们现在习惯一下这个第4代的东西，可以做得到是一般外科，我们胸腔外科也有可能，那个心脏外科，还有就是说大肠直肠科，泌尿科，那耳鼻喉科应该也有可能。东马达文西手术体验车将连续3日开放民众参加达文西闯关活动，鼓励民众进一步认识达文西手术系统，也欢迎民众把握机会。记者肖佳慧台东市报道。